好，下面看例2，大家还记得例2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分布类型吗？上次课已经复习过了，这是不是咱们书上讲过那个超几何分布啊？超几何分布。哎，对，超几何分布啊，是在实际生活当中经常遇到的一种让你计算分布列，和它的期望的这个模型。很显然，第一问啊，科赛等于 k 的话 ，C13 是不是基本事件的总数啊？那么显然是 C6k 乘以 C4 3减 k， 其中的 k 等于0、1、2、3，是不是？随机变量科赛的取值是不是四个？0、1、2、3。那么它的概率就可以通过这个超几何分布的这样一个概率模型来计算，因为它的分布列马上就可以看出来，分别是谁啊？科赛等0的时候，科赛等0的概率是多少？算什么呀？科赛取0、1、2、3，那对应的概率是1/30吧？这个科赛等1呢，3/10，科赛等2的时候1/2，这个呢6/1，所以它的期望是多少？啊？9/5是吧？1.8。现在看第2问，甲乙两人至少一人考试合格的概率，至少一人合格的概率。这道题大家看，显然有2种方式供大家选择，应该能想到的。第一种呢，直接计算，那直接计算显然得分成互斥事件，分成几个互斥事件，至少一人合格，分成几个互斥事件？3个，那俩人都合格，或者呢是甲合格，乙不合格，或者乙合格，甲不合格，是不是3类啊？分3类，这是一种计算办法。第2种方式呢，那你要感觉到分成3个互斥事件来计算太过麻烦的话，是不是可以考虑它的反面？哎，它的对立事件是甲乙两个人都不合格，然后再计算至少一个合格。那显然是不是刚才第2种方式更简单一些？那么咱们计算它的对立事件吧。那首先你得计算什么呀？甲乙两人考试合格或者是不合格的概率，是不是得算出来？咱算一下甲合格的概率吧。甲合格为 A， 乙合格为 B 吧，这2个随机事件。那么则 PA 等于多少呢？合格怎么来算？随机试验的含义是不是从10道题里头拿出3道来？因此所有的基本事件 C13， 然后你的目标事件 A 它要合格，如果什么算合格呢？至少答对2题。那合格的话有2种可能，一个答对2题，一个是答对3道题。如果答对2题的话，应该是不是 C62 C41啊？答对3道题肯定是 C63， 对不对？那这样计算它的概率是2/3吧。再看 B， 那基本事件的总数仍然是 C13，
那他答对2道题的话 ，C82、C21，或者是3道题 C83。现在大家看 A、B 是不是相互独立的？对不对？相互独立事件。因为 A、B 相互独立，所以用乘法公式。那他俩都合格的概率，那怎么来算？说都不合格的概率，那我最简单，应该是1减去谁啊？是不是这个？这个算出来就可以了。是不是1减去他俩都不合格的概率？同时不合格，1/3乘以15分之1，是吧？1减去它，也45/44。这是一个超几何分布的概率模型，以此为基础呢，咱们计算它的有关的期望啊。下面呢，再来看一下例3，大家看这个例3 A 显然是0点几啊，0.3，因为概率和等于1嘛。那 B 呢，0.4，非常简单。比较这2名射手的水平，对这句话应该怎么理解呢？哎，有2个数字，用数字特征来比较它们，这跟概率分布是不是2个不同的角度啊？哎，从频率概率分布上来讲呢，比如咱们刚才列举了一个正态分布，这是一个很典型的分布模型。这是从分布态势上来看。另外，对样本的另外一个角度是计算它的平均数和方差，从这个数字特征来观察。当然，频率分布和数字特征2者之间有内在联系。比如刚才咱们提到的，那这个正态分布曲线越瘦高，说明它的期望越大，方差越小，也就是说越集中，离散程度越低，比较稳定。因此2者之间也是密切的内在联系的。那么这道题当然，如果说比较2个射手的水平的话，应该说根据题目的意思啊，从期望与方差这2个数字来看，他们的期望分别是多少？计算期望，这2名射手的期望分别是多少？甲的期望是多少？甲的期望是2.3嘛？乙的期望呢是2。那这说明什么意思啊？甲的这个平均水平是不是比乙要高一些啊？它平均2.3，它平均是2嘛？再看他们的标准差，标准差呢？谁的大？这你计算一下，说甲大，它0.855，乙呢是0.6，因此啊，甲不如乙稳定。那么你的结论就是甲的平均水平更高一些，但是它的稳定性不如乙。2个选手呢，各有优缺点。再看例4，大家先看这个例4当中啊 ，A 它的取值分别是多少？5、6，是不是一直到11啊？这7个数字，所以都有可能啊。那么随机变量取的7个数字分别对应的概率是多少呢？5的时候概率是多少？
是不是1/4乘1/4应该是？啊？对吧？1/4乘1/4，是不是1/16啊？6的时候呢？6的时候，哎，1/8，16/2。那7的时候是16/3。8的时候应该是16/4，对吧？9的时候是16/3，然后10的时候16/2，11呢16/1，这是对应的概率。那它的期望算一下就可以了。根据期望的计算公式，最终算得的期望是8，期望是8。大家下面看这5个练习题，根据咱们刚才复习的内容抓紧先把这5个小题写出来。他说第一小题选哪个 ？A 吧。那这个就是记住就行了。标准正态分布，它的期望等能标准差是1，对不对？第二，有2个参数，谬和这个标准差相应的正态曲线的扁形状怎么越扁平越扁平谁大谁小？应该选哪个 ？C。标准差越大，说明它有离散，是有矮胖。C。这第3题，科赛这个随机变量服从什么分布？这个记号的含义是什么？服从什么分布？2项分布。因此 n 的值怎么算？说还是解方程组它的期望公式是 np 是等12，np 等12，那 npq 是等4解出 n 的值来。n 的值是几？算出来？n 等18。是18吗？np 等12，那我这个结果算错了。np 等于12，np 乘以1减 p 等于4是吧？然后这个是1减 p， 它在一笔数就可以了，就等于1/3，是吧？所以 p 等于2/3，所以 n 就等于12乘以3/2，18，没错。再看第4个小题，看这个 x 它可能的取值有几个？是0、1、2吧，对不对？那么随机变量等0的时候，显然是1/12，等1的时候是1/5，等2的时候是1/2吧，对吧？那么最终算得的期望是12/17。看第5个小题，科赛呢服从一个标准的正态分布，下列结论正确的是，第一个对吧？不影响吧？是不是？第一个肯定是对的。你加上一个科赛的绝对值等 a 那个并不影响它的面积，对不对？因此它那个代表的是个面积嘛。所以一个是显然对的，第2个对吗？绝对值小于 a， 那代表的科赛是不是从负 a 到 a 之间呢？你看这个图像，
是这个意思啊。那么负 a 到 a 之间，哎，这是负 a， 这是 a， 代表的是不是这一段啊？阴影部分。对吗？第二个表达是，科赛小于 a 的概率是指的哪一部分？科赛小于 a， 哎，就这些红的这些啊，2倍的科赛小于 a 呢？是包括右边这些呀？啊，2倍的科赛小于 a， 你看对称的，左边右边是不是一样面积？啊，因此2倍的科赛小于 a， 从图上看，指的就是这2块红色的面积。那1减掉它减掉1，对吗？2是对的，是吧？小于 a 啊，其实指的是哪一块？这个小 a 我画还不是我红色地方，它意思是不是中间相当于减掉了2个红的？小 a 指的是哪一块？蓝色的是不是小于 a？2倍的它再减掉1，是不是刚才我说的去掉2个红色区间剩下的？对不对？你看2倍的它减掉那个1，你整个面积是不是1啊？啊，整个曲线与 S 轴围成的面积是1。咱要的是负 a 到 a 之间的，根据对称性，显然2是对的，对吧？2是对的。3对吗？那2对3就错了，3符号反了，是吧？减1是个正的，要1减它的话就是个负的了。4对不对？4也对，4理解起来比2更简单一些。从图上看，减掉两边的呗。科赛大于 a 是不是大于 a 或者小于负 a？ 就是刚才我画的红色部分，1减掉2个红色部分，是不是剩下就是中间负 a 到 a 间的分布？因此这个答案应该是1、2、4。大家看，整个是1啊，根据对称性两边是一样的，所以这样呢，大家看正态分布啊，要考这种题，大家从图上能够读取一些最基本的信息，这应该是理解的啊。